人士，又截取了民主人士透过鲜血奋斗、坐牢而来的民主成果。你今天还跑出来选总统，你必须把这些事情交代清楚。还有什么问题？要担任调查局咨询委员，那时候还是国民党执政嘛，81年的时候，对不对？担任调查局咨询委员之前，要先扮演一段很长时间的调查局的县民。你扮演调查局县民，表现成绩优良，你才会获选，担任升格担任咨询委员。好，那么在81年开始，他见光了，虽然外界并不知道这调查局的内部文件。他扮演调查局的咨询委员，这份文件为什么会流出来呢？那是因为我们到地检署去控告，地检署才跟调查局去调这个东西，这件事情才意外曝光。否则也没有人知道谢长廷曾经做过2年的调查局榜上有名的咨询委员。而最严重的是，担任咨询委员之前，他是调查局不见光的县民。所谓的不见光的县民，就是只有调查局的内部人士跟他的窗口。好，今天我们刚刚听到邱毅他指控谢长廷曾经担任过调查局不见光的这个县民，而且曾经是公出了党外运动的同志的名单，这是今天邱毅主要的指控。不过谢长廷好像目前还没有正面的对于这件指控做出回应。